撒娇的大熊猫，饲养员被迷到神魂颠倒，撒娇，撒娇，撒娇，白天越撒娇，奶爸们就越刻板，特别是面面奶爸，你看他生无可恋的样子就知道，小白天比女朋友难哄多了。公主会哈气凶他，会直接出手刀他，再用眼神刀他，也会给脚丫他闻。奶爸宠溺的打了他一下，真是恃宠而骄的小公主。平时父女俩是相亲相爱，你侬我侬的。面面奶爸甚至对着小白天撒娇，小白天转头表示没眼看，窝头一出，父女俩同时生无可恋，窝头就是他们俩的分界线。不喂窝头时，小白天一边对奶爸抛媚眼，一边吃着笋和胡萝卜。喂窝头时，小白天的白眼一个接一个的赏给他，甚至直接走熊。奶爸无奈叹气，他已经习惯公主的性格，有时公主还对着他哈气凶他呢。公主嫌弃奶爸按摩按得不舒服，直接哈气凶他，还用眼神一直叨着奶爸，把奶爸拿捏得死死的。其实小白天不是不吃窝头，他就是想跟奶爸玩，他自己吃窝头时都躲得远远的，生怕奶爸看到了，他边吃边偷看，害怕被发现，可是怕什么来什么。小白天吃窝头被奶爸发现了，并且拍了下来，白面组合真是太有趣了。明明奶爸比面面会哄熊，他会用熊掌当琴键给白天弹钢琴，他能把小白天按摩按到要睡着。奶爸非常有耐心，吃小苹果也会给他按摩，深得小白天熊心。有时小白天坐在门口等他，奶爸来了后，一人一熊聊了好久好久。奶爸满眼都是小白天公主，白天也是吃一口苹果看一眼奶爸，眼神好像在拉丝，可再好的感情也敌不过一个窝头。当看到奶爸拿出窝头时，小白天马上出手挡住，然后直接走熊。小公主拿捏人的本领是真厉害，就连偶尔来这边替班的黄连都不放过。这天奶爸投喂大竹笋给小白天，小白天生气的把笋拍开，这小莲子竟敢不按摩就上菜，公主气到不行，趴着生闷气。黄连根本不知道自己做错了什么，还一个劲的递给他。小白天抬头赏给他白眼，然后摆好姿势，黄连奶爸才知道给他按摩，最后按舒服了才吃笋。笋还是要吃的，窝头就不一定了，最好乌鸦能全部叼走。这天乌鸦去偷小白天的窝头，拿到窝头后，乌鸦开心到蹦蹦跳跳，后面的小白天更开心，终于有鸟来替他分担了。